终于呢放掉了这一个偏内侧的坏球。这个打击到目前为止哦，周思齐非常的成功，让投手非常一开始球数绝对领先，但你没有办法用很精简的球数就来解决掉周思齐。对，你不能说打了好多个这个插棒界外以后就没有选球，你还是要有选球。他掉的这种坏球你必须要能够马上辨认出来，不要出棒，这是最重要的。再看一个右选掉，一个内角，一个偏高，所以他今天的速球其实都出不太出来，都大概只有140-142之间。中华队呢，从10月底开始集训了，那最近这一周呢，也进行了5场的热身赛，所以其实这些比赛呢，对中华队来讲都非常重要。那慢慢的强度呢，到了跟古巴这3场比赛，但今天是第一场是中华队了，那等于是这场比赛对中华队来讲也算是一个热身赛的验收，在下个星期四的经典赛资格赛之前。这一球打的结实，在右外野方向的高飞球，蛮深远的，打在全打墙脚下，落地形成了安打。这时候在一垒上的跑者呢，上到了三垒，周思齐，哇，金架起厉害啊，打出了二垒安打，在一开始良好球没坏球之后，所以不会有这个 MVP 的身价。这个内角球给他逮到了机会，正好顺势拉回来打右外野。右外野手很早其实就放弃了，一看这个球，你根本没有机会接到，你只能够面向全力打墙，希望这个球不要出去而已。所以他这个守备事实上是算成功的。嗯，所以他没有冒险说一直往后退，往后退。如果往后退，退得太接近全力打墙，恐怕还回过头来去追这个球。你看这个内角球头高起来，被打得结结实实，这个球是标准一个失投。哇，从这个打击就看得出来，经过整个热身今年球季，然后再加上热身赛的一些调整，哇，周思齐的状况非常的好。对，他不。